今天是尖叫旅社125周年纪念日，德古拉跟女婿、男主角约翰、女儿女主角小梅，还有所有朋友们齐聚一堂，欢庆美好时光。德古拉也回忆起当初建造这个旅社，一个人含辛茹苦拉把女主角长大的事。一转眼，竟然已过了125年了吗？我是NG，今天要来说《尖叫旅社4：变形怪兽》。这次纪念日，约翰准备了一堆节目，想让德古拉尽情享受。可德古拉很不喜欢这种改变，完全无法接受，只觉得约翰快把他的宝贝旅社毁掉而已。因此，他使用魔法暂停时间，将混乱变回井然有序的样子。这就让小梅很不开心。为什么爸爸都不喜欢约翰？我很喜欢他耶，不能好好相处吗？德古拉觉得当然可以，只要约翰改变一下自己，不要乱糟糟的就没问题。但小梅就喜欢这样的约翰呢、啊，这样最棒最好了。总之，德古拉将一切恢复正常后，就让时间继续流逝，并告诉众人，等等有重大消息要宣布。原来德古拉打算退休了，想把旅社交给小梅跟约翰打理。可是约翰让他很头痛，很害怕心爱的旅社会被搞得鸡飞狗跳。同时，要退休交给他们打理这句话，被有顺风耳的小梅听得一清二楚，让他兴奋的马上告诉约翰，就让约翰开心死了。因为一直以来他都知道，德古拉从没有把他当成真正的家人过，现在终于认同他了吗？耐不住兴奋之情的约翰立刻冲去找德古拉，谢谢他愿意相信自己，一定会努力把旅社变得更好，像是装满手扶梯、瑜伽垫、发电脚踏车之类的。德古拉一听，差点中风，怎么能这样给他乱搞？就胡乱一个怪兽房地产法，骗约翰说他不是怪兽，没办法给他继承，要不然真的很想交给他哦。然后为了不让其他人发现异状，为了圆谎假装没事发生，德古拉就随便宣布了点不重要的事，打算以后有机会再说。约翰难过不已，认为全是自己的错，害小梅无法继承旅社。要是自己是怪兽就好了。一旁凡赫星就说：“我的实验室里刚好有神奇道具，可以帮你变成怪兽哦。”于是两人立刻回实验室，凡赫星也掏出一把能让生物在人跟怪兽间转换的水晶权杖，好比说眼前可爱的小仓鼠，被怪兽红光喷到后，就会瞬间变成怪兽仓鼠。但对人用的话，变化是随机的，不知道喷下去它会变成啥哦。不过约翰不 care， 只要能变成怪兽，得到德古拉认可，让小梅能继承旅社就行。然后他就被咻咻咻变成丑丑怪兽了。听见变化噪音，前来查看的德古拉就被吓到差点升天。完了完了，难道真的要把旅社交给他吗？约翰则兴奋不已，终于找小梅想分享好消息。担心会被小梅骂爆的德古拉，马上抓着权杖追上去 ，biu biu biu 疯狂喷射，想在出事前把他变回来。惨的是，到处乱喷的射线竟神乎其技，打到宴会大厅的水池里，将水变成怪兽土人药水。更惨的是，一道射线碰到墙壁反弹，刚好弹回德古拉身上，让他瞬间从吸血鬼变成人类，还从城堡高处掉下去。吵闹声引来朋友们关心，众怪兽就因此发现德古拉已经彻底变成一个秃头啤酒肚中年大叔，还失去所有魔力哦。从结果来看，就是他跟约翰互换身份的概念。虽然德古拉想变回去，可刚才摔下来时权杖就坏了。为了不让约翰再去找小梅，只好假装变成人类很痛苦，要他快带自己去找凡赫星想办法，并要朋友们对小梅隐瞒此事。凡赫星说，权杖上面的水晶坏了，修不好，只能再去找个新的。地点就在南美的森林深处。以前他花了整整3年才成功取得这一小块，旅途非常危险，甚至令他失去了最重要、最宝贵的诱惑轮胎。那怕被小梅骂的德古拉，就骗约翰想要来一趟，增进两人感情的秘密冒险，希望他别告诉任何人这事。约翰当然是立刻答应，渴望得到德古拉的认可。于是两人收拾行李，立刻出发。而少了魔力的德古拉嘛，差点就升天了。搭乘破浪航空时，因为不能飞，吓到狂吸氧气，可氧气是怪兽假扮的，根本没用。进到森林后，又热又喘又累，流汗臭到可以杀人，花粉过敏到鼻子好像死了一样。遇到蚊子时，完全无力抵抗，只能任由这些丛林吸血鬼侵入。过程中不知为何，约翰慢慢变得越来越大，个性也慢慢变得越来越火爆。好不容易到了休息时间，两人终于有机会真心交流。约翰说，德古拉每次都只会看到坏的方面，错过好的一面。好比说一颗棉花糖，外面被烤焦烂了，但其实里面依然柔软美味，要用心去发掘才行。德古拉说，他一个人独立养大女儿，无时无刻都在担心最坏的状况，才会建立旅社来保护女儿，保护所有怪兽。旅社是他心中无比重要的一部分，真心不晓得该怎么做才好，也打算为了骗约翰一事道歉。另一边，德古拉出发前将这事告诉朋友们，请他们对小妹保密。可众怪兽在讨论状况时，不小心喝下旁边的怪兽突然药水，结果全咻咻咻变成人，吓得他们啊！发生什么事？狼人的毛不见了，木乃伊的布消失了，隐形人好变态，都没穿衣服，果冻竟然变回一坨果冻哎！那一直在找德古拉的小梅跟艾丽卡，刚好看到变成人的他们，逼问出了事情经过，马上去找凡赫星问清楚。没想到凡赫星正在跟怪兽仓鼠对决，众人也才知道，原来射线超级不稳定，会让变化不断变异，直到彻底失去理智为止，也就是
是说，约翰不快点变回人的话，就得永远当怪兽。因此，小梅跟艾丽卡合作，马上用铁管抓住怪兽仓鼠，再开飞船，召集越野车，嘿咻嘿咻，冲到森林里找人。因此，当德古拉准备道歉时，众人就刚好找到他们，要德古拉快点讲清楚、说明白。小梅也问约翰为何要变成怪兽，才知道怪兽房地产法的事。德古拉见瞒不下去了，就要告诉众人，因为约翰发现我要退休，要把经营权交给你们，可他却想要弄一堆奇怪的东西，让我放不下心，惊慌失措才会说谎嘛。得知真相的约翰彻底崩溃，原来德古拉根本不想增进感情，不想把旅社给他，从头到尾都不喜欢他，气得他导致一变得越来越大，理智越来越少，并一头冲向森林里。小梅就臭骂德古拉一顿，赶紧变身去找约翰，也拜托艾丽卡快点帮忙找到水晶，避免约翰完全变成怪兽。明白缘由的德古拉就指引众人前进，迅速赶到有水晶的山洞，嘿哈哈，突破困难进到深处。同一时间，小梅追到约翰，却发现他几乎没有理智，拼命乱吼乱叫，还到处喷火，只好拿石头丢他吸引注意，一路将他引到山洞外头，赶紧跟其他人汇合寻找水晶。可这时的约翰变得更加巨大，更没有理智，蹦蹦蹦蹦不停冲撞山洞，就快把整座山弄垮了。幸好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众人找到水晶，小梅就发挥吸血鬼的高机动力，取得水晶装回权杖，然后在众人的帮助下躲避从破洞照射进来的阳光，成功用怪兽突然射线射中约翰。可是射线竟然毫无作用，难道已经太迟了吗？而明白自己不对，想要挽回一切的德古拉就不管三七二十一，冲到约翰面前跟他道歉：“是我错了，我害怕你毁掉我在乎的一切，却没看见你善良有爱的内在。变成人类后，我才终于明白，你一直都是我的家人呐、啊！谢谢你让我明白这一切。”这番温情喊话让约翰取回理智，小梅就趁机大爆射，成功让约翰恢复原状。一家人的感情也因为这趟奇幻旅程变得更加深厚。最后，众怪兽靠水晶平安无事变回原样，呼，还是做自己最实在。没想到是，众人一回去就看见旅社被拆得一干二净，也才想到之前的仓鼠还没处理掉啊！快气疯的德古拉立刻用射线把仓鼠变回去，就是他所珍视的一切全都没了。不过这就是所谓的契机吧。想通一切的德古拉不再犹豫，不再疑惑，决定将旅社交给小梅跟约翰全权管理。一年后，旅社重新开张，一切看起来就跟以前一模一样，让德古拉开心死了。不过像的只有外表啦，里面当然做了那么一点点调整喽。话说这样看下来，不当人好像方便很多哎、欸。你各位要不要考虑看看，不要当人了？这样钱也用不到，分给我也没关系，对不对？